有。我们的族群比较多都是房客啊、租客啊，他们的需求只要250到400多左右的，所以像500以上的基本上很少人会来买。所以我们的价格呢，大台的500多的价格，我们就会开的相对再便宜一点。嘿，你看左开右开的。我们之前是不是差点收到这个？对啊，可是因为没有价格没有谈好，所以客人就说没关系，那我留着自己用好了。当时他们开很贵吗？基本上都要半价起，他们才会愿意给我们收购。所以其实现在冰箱越来越难收了。像我们自己家2大1小就很适合买这种200多的冰箱，其实这个空间就已经很刚好了。那这是热销第1名还是第2名？基本上是第1名啦，第2名可能会是400公升的，100公升以下的也很适合房东要买给房客用，大小基本上就很刚好啊。1人套房小冰箱你们有吗？有啊，就是小单门跟小双门，像小双门也其实很热销啊，因为小双门冷藏跟冷冻是分开的。哎，你在干嘛啦？就每个厂家都会有一些不一样的黑科技啊，了解一下以后比较好介绍给客人。你在冰箱面前看洗衣机，你直接骗贵哦。